大表弟，世子的情况怎么样了？哦，刚手术完，得再观察1个时辰。你们怎么来了？那些不是贴身保护王爷的暗卫吗？他们来，王爷谁保护？难道是衡山城有什么意外？啊，您放心，衡山城一切安好。他们是王爷命我带来的，不带不行啊。静心居那边呢，还有一些暗卫的，虽然武功不如他们，但是衡山城全城戒备，治安倒是很好的。王爷听说您接手了沈世子的治疗，怕沈世子死了之后他们会为难你，还交代属下一旦您被为难了，我们就亮身份。原来如此，放心吧，这种外伤只要不是脏器破裂或者失血休克，我都能救回来。与这种外伤相比，我怕的是艾滋那种破病。艾滋？那是什么东西啊？石君一被暗卫们挡在外面干着急，不断对慕容朱雀的方向招手，希望引起对方的注意。进来吧。见慕容姑娘发话，暗卫们这才把石君一放了进去。朱公子，世子的情况怎么样了？生命体征平稳，应该没有什么大碍。哦，真的？当然，人家在处理室里，我还能骗你不成？不是，那支箭穿透了世子的胸膛，竟然没有大碍吗？对啊，沈世子的生命力超乎我想象，原本我都做好组织你们献血的准备了，没想到那狗东西竟然扛了过来。真是人品不咋地，命倒是挺长，好人不长命，祸害1000年，还是有些道理的。他们人呢？回朱公子，是这样的，因为世子身份特殊，所以为了谨慎起见，我便把这一侧的处理室都搬走了，搬到了西院去了。这样也好。哦，对了，药房那边药还够吗？按照这个速度，药还能够用上半天。朱公子，小人没求过您什么，就求您一件事儿，这段时间您别去药房，也别去治什么人了，就专心为世子医病吧。世子真的很重要啊。行，我知道了，这段时间我会亲自守在这儿。不过你给我搞一些药碾子来，我再给你们做一些药。香烟还是要蹭的。是，朱公子请稍等。石君一急忙带人去搬药碾子去了。沈世子应该没有性命之忧了，所以你带人回去吧。求您别为难我们了。王爷的脾气看起来很温和，但实际上呢，倔得很呢。现在衡山城没有危险，就让我们留下吧。慕容朱雀见李云池这么说，便同意了。我竟然没死。他清楚记得那支箭从他后背射来，刺穿了胸膛，他以为自己必死无疑了。沈世子，你醒了？不好办的，发烧了。阿雀？小的不知世子说的阿雀是谁，小的叫朱大，这位小的是小的的弟弟，叫朱二。你们易容了，在脸上擦了一些东西。世子您可能是烧糊涂了，小人打娘胎里就黑，您瞧没擦东西。我不会认错，你一定是慕容麻雀。易容能骗过不熟的人，却很难骗熟悉的人。我说沈公基，你真是一点都不可爱，该聪明的时候糊涂的要命，不该聪明的时候瞎聪明。你现在给我搞得很尴尬，你知道吗？是担心我吗？我慕容朱雀对天发誓，大老远来这鸟不拉屎的地方，如果是因为你，我天打雷劈，不得好死。慕容朱雀。突然沈子言觉得喉咙干痒，紧接着咳了起来。不咳还好，这么一咳扯到了伤口，疼得几乎晕厥过去。真会给人添乱。拿水。是。你到底叫慕容麻雀还是慕容朱雀啊？关你什么事？既然你不喜欢被叫阿雀的话，那我就叫你朱雀好了。你来前线真的不是因为我？你猜？我猜你是因为我。那你再猜。怎么做你才愿意原谅我呢？很简单，不该问的别问，不该说的别说，不该看的别看，不该要求的别要求。需要你配合，你就乖乖给我演，做好这些再来问问我是否愿意原谅你。否则什么都没有做，就空口白牙的要求原谅，就免开尊口吧。做到这一些，你就会原谅我？对啊，杀人不过头点地，你的将功补过了，我还能盯着你杀？虽然我没有那么宽容的好心肠，但毕竟初来乍到，还是少一个敌人多一个朋，多一条狗吧。你真的会原谅我？我之前做了那么多过分的事儿，你竟然可以原谅我？说的好像你把我虐得很惨一样。好，
以后你说什么，我做什么。从唐念约的舔狗变成我的舔狗，我不需要舔狗，也不稀罕你物种，你用不着像之前对唐念约那样对我，就正常点儿。我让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，5个月之后乖给我写和离书就行。好，一言为定。过去把他眼睛蒙上。你什么意思呀？不是说只要我听话了就原谅我吗？蒙你眼睛和原谅你有冲突吗？再提醒你一次，想要我不计前嫌，不该问的别问，不该说的别说，不该看的别看。你确定消气了？确定。好吧。真静啊，安静到让人忘了正在打仗。哎呀，我怎么忘了这个呀？忘了什么？这个是王爷让小人交给您的，只是白天一直忙于审世子的事儿，小人忘了。哦，我瞧瞧。只以为是瑞王给他写的密信。除了这幅画，你主子还说什么了吗？除了画没说什么，只是王爷最近的噩梦多了一些。噩梦？对，王爷的噩梦极其严重，每次在做完噩梦之后都会出一身夸张的冷汗，甚至梦后几天面容憔悴，神情恍惚。但是无论我们怎么问，王爷都说记不得梦境了。不过好在每次王爷做完噩梦之后都会乖乖的服用安神汤，所以说情况会有所缓解。他最近经常做噩梦？对，几乎每天都做，有时候一天做2、3次噩梦。父亲准备了安神汤，但是王爷他不肯喝啊。慕容姑娘，现在王爷最听您的话了，要不然您写封信让王爷喝安神汤吧。什么？您想说什么？回头我给他写一封信，明天你派人送回去。您愿意劝王爷了？不劝，我累了，要休息了。说完，不等李云芝反应，便快步离开。不劝是什么意思呀？难道慕容姑娘说的是不劝吗？王爷，展信家，您送来的画我已经看过，正是我想要的信息，万分感谢。但听闻您最近噩梦缠身，却不知是否与这信息有关。无论是否有关联，还请暂停回忆信息，先服用一阵子安神汤养养心神。我虽着急要这些信息，但也没有那么着急。何况我们来日方长，您酌情待心神安定，身体健康时再回忆便可。无论如何，您的好我知晓，会回报。祝安，朱雀。君美玉拿着信反反复复读了无数遍，尤其是那句何况我们来日方长，只要看到这句话，他脑海里便出现两人成亲之后在一起生活的幻想画面，唇角的笑一直勾着，从未放下。可靠消息，金达国派兵要突袭西部4城，谢将军做好防守准备。本将军已收到相关情报，还有其他吗？侯爷说世子就交给将军了。好，还有吗？没了。你辛苦了，请安心休息。卓大公子，卓二公子，小人在，请将军吩咐。小的在，请将军吩咐。本将军听说你们2人是石大人爱徒，医术高明，如今琅琊堡的情况你们了解，本将军有个不情之请。将军您说。如果一旦开战，希望你们2人能到前线去。不行啊，谢将军，您听下官解释。这朱大他没问题。朱大不行。我知道你们担心世子的安危，所以希望我和朱二能留在世子身旁照顾。但有句话说得好，倾巢之下安有完卵，敌多我寡。谢将军让我们上前线，是想尽可能保下每一条性命。我们琅琊榜和衡山城不一样，相当于一片孤舟，兵士死一个少一个。如果都死了，敌军攻进来，世子也活不了。既然如此，还不如我们上前线。只要我们拖住时间，等朝廷的援兵支援衡山城，衡山城的援兵支援我们琅琊堡，就能顺利渡过难关。世子的情况已经安稳，只要安心养着就行。再者说，我去前线也不是不回来，只要战事稍停，我就回来照顾世子。果然自古英雄出少年，小年纪竟然不畏惧上前线，你们兄弟2人以后定是可造之才。行，那就这么定了。谢将军，您应该要去部署吧？您先过去，小人看一眼世子，交代他几句，之后立刻也会过去。那本将军就先去了。刚刚外面的谈话你听见了吗？我什么时候能起床？下床简单活动需要15天，正常生活以及简单运动需要3个月，想上战场的话最少半年。所以如果你想爬起来打仗，就死了那个心，否则我派人天天把你绑在床上。凭什么？我之前受伤3、5天就好了，没听说谁养个伤要养半年的。凭什么？凭你这条狗命是老娘给的，你自己受了什么伤？那剑刺在哪里？心里没个逼数吗？你也就是碰见了我，换任何一个大夫，现在18层地狱你已经落了17层半了，
还有，前2天还像狗一样对我忏悔，怎么今天就对我大喊大叫了？如果你真要当那喂不熟的白眼狼，下回也别在我这儿假惺惺的忏悔，别浪费彼此的时间和感情。之前不是叫公鸡吗？怎么又开始叫舔狗了？哼，公鸡是因为我和公鸡拜堂，所以夫君就是鸡，外加你人高马大，长了一个鸡脑子。舔狗就是因为你对你那表姐太贱，活脱脱一个舔狗，不冲突。你也不用那么自负，如果单打独斗，你跳起来和人比武还有些价值，但现在的情况是敌多我寡的守城战，你武功再高，能如何力挽狂澜？你好好活着才是对谢将军、石军一最大的帮助，否则你死了，他们2人多少都会受到牵连。我知道了，他们不知道你的身份。石军一知道，谢将军不知道。事先说好，你别阻拦我去前线，现在不是矫情的时候。等敌军攻破琅琊堡，什么少夫人、老夫人都得死。你害怕吗？不怕啊，即将要去打仗了，你不害怕？你不怕死吗？因为死过一次了，所以不害怕。死过一次？想不到吧？其实在迎亲那天，我就差点自杀成功。知道怎么自杀吗？很简单，把裤腰带解下来，然后吊在花轿的横梁上，再把双脚探出轿子外面。只要有赴死的决心，不太大幅度挣扎，死得妥妥的。而且当时花轿在游街，锣鼓喧天的，也没有人注意到花轿下面还垂着2只脚。对不起啊。哎呀，怎么开始说这个了？是我歪楼了。我回来是想告诉你，我去前线之后，抽空会回来管你的病情。我不在期间，会找人照顾你。你最好识相点，别作妖，否则我有10000种法子折磨你。无论你信与不信，以后只要是你说的，我都听。你说什么，我做什么。我说了，不要舔狗。不是舔狗，和感情无关的，一直做到我们和离，这是我欠你的。今天天上下红雨了，可我嘴里怎么吐出象牙来了？不过这话我也就听听，不会当真。毕竟你记性不好，我改不了吃屎。我有时候的确是会忘，你提醒一下不就行了？这话可是你说的，以后我会提醒。好了，不和你多废话了，我来就是和你说2件事。第一，我的身份别泄露；第二，没我的允许，你不许下床折腾，老实养伤，听见了吗？听见了。识时务者为俊杰。远方表哥，你在担心姨母？慕容姑娘，您没午休啊？不是很困，打算去伤员那边瞧瞧。你在担心王爷？不瞒您，确实担心。您怎么了？是不是小人的哪句话说错了呀？小人道歉。没有，你没有说错话，我只是忽然想起他了。不知道衡山城状况怎么样，不知道他日子过得可否舒服。他把最精锐的10名暗卫还有你都派到我身边，他怎么办？您就别担心了，王爷应该没有大碍的，小人的父亲还在那儿呢，而且想来援兵啊已经到达了衡山城，再有个2、3天的时间就能够打退敌军了，营救我们。慕容姑娘，我知道我的想法有些晦气，但太安静了，静得我心慌。慕容姑娘，您别担心了，衡山城肯定没事的，就是几个小部落，即便是加上金达国的一些狗贼，对堂堂西凉也是以卵击石，只要我们能够拖得住时间，就没有什么可担忧的。是吗？一定要没事。如果瑞王有个3长2短，我如何心安？不好了，不好了，李管家不好了！什么不好了？出什么事儿了？长宁侯下令组织百姓撤离了。啊？怎么可能呢？昌宁侯带了几万大军，打不过小小的罗刹族。听外面盛传，除了罗刹族，还有一些蛮族造反，加起来人数也不少，而且还有一个小道消息说侯爷叫不来援兵。什么？这消息未必准，只是盛传的一个小道消息，说3天前罗刹族大规模进攻时，侯爷便派了斥候找援兵，按照正常，援兵会在1天半到2天半赶到，但现在3天还未到。你们继续出去打探消息，我去问问王爷。是，管家。从刚刚开始，外面就乱成了一团，城内可有大事发生。回王爷，昌宁侯开始组织百姓撤离了。本王差不多猜到是怎么回事了。王爷的意思是？按正常部署，昌宁侯带的队伍剿灭罗刹族十拿9稳，但这么多天也没打下来，却被罗刹族攻城，便说明必有蹊跷。算下周围诸城派兵支援的时间，今天本应是大反攻之日，却没有反攻，说明援兵方面出了问题。啊？什么问题呀？沈世子的表姐唐念约在宫中告御状说，昌宁侯府强抢民女，
随后皇上说服昌宁侯来将功补过，而昌宁侯曾拒绝太子一派拉拢。皇上最近也在疏远皇后，防范太子。你觉不觉得应该把这几件事联系起来？这王爷的意思是太子拉拢昌宁侯不成，所以想要灭掉昌宁侯？你说的没错，但中间缺少几个环节。唐念约在宫中与皇后一派勾结上纯属偶然，之前他们并无联系，如果有，瞒不过慕容姑娘。昌宁侯不肯依附皇子，便是太子一派的心腹大患，毕竟不是朋友就有可能是敌人。不好，韩叔你别急，听本王慢慢给你讲。首先，昌宁侯拉来兵士数量并非随意定下，而是根据敌军数量而定。如果本王没记错，当时点兵的是经验丰富的孙元帅。昌宁侯接手后又点了一次兵，所以从数量上应该没问题。其次，我们每一次开战都有伤亡，从刚开始的出战到后面的守城战，我们伤亡数在增加。按道理说，敌军的伤亡只会比我们多，不会比我们少。但5次攻城持续的时间大差不差，你不觉得有些诡异吗？5次攻城战持续时间相同，间隙却越来越近，能说明2件事。第一，我们虽没有援兵，但他们却有。如果他们没援兵，在双方不断减员的情况下，5次攻城时间应该越来越短。我方为被动方，自是苦苦支撑，但他们却掌握主动，却能持续作战时长。第二，他们在有增援的情况下却没有加大进攻，这说明他们在一边消耗我们，一边摧毁我们军心。如果本王没猜错，快有最后一战了。不，本王补充一点，应该还有第3点。啊？什么第3点？搞不好他们知道我们没援兵。什么？王爷的意思是太子卖国？这一切都是猜测，也许不是这样。王爷，我们走吧，求您了。恒叔怎么又忘记本王为何要留了？他若是死了，还让本王怎么活？小姐，是这样，刚刚奴婢给沈世子换药后，沈世子问您在哪儿，奴婢如实回答，他说想让您去房间里和他聊聊。使劲让他去死。小姐，您有心事，奴婢可以听听吗？不知道侯爷那边怎么样了，会不会疏散百姓？瑞王会不会回京？王爷肯定会回去，李管家他们会劝王爷。但愿他能回去，否则如果他真因为我有个3长2短，我这人情债怕是这辈子都还不上了。瑞王加油，一定要让小姐对你有人情债，千万别走。小姐，这上面是藏宝图吗？慕容朱雀勾着唇，不是，但这东西比藏宝图还珍贵。比藏宝图还珍贵？到底是什么？怎么突然起风啊？小姐，怪物！不是，是龙，天上有龙！什么龙？没有啊，哪有龙？不是，奴婢刚刚真的在天上看见龙了，是真的龙，有鳞片，有龙角，还有龙须，看得清清楚楚。什么颜色？黑色的。黑夜给了你一双黑的眼睛，让你看见黑龙？开玩笑的，你刚刚应该是看错了。但奴婢刚刚是真的看见黑龙了，可能是幻觉。这几天你太紧张了，人长时间处在紧张状态，不仅有幻听，还会有幻视。况且天这么黑，你若是看到一条白龙、青龙还能解释，黑龙肯定是眼花。眼花吗？但明明看得那么清晰，我都好像能看清鳞片了。走吧，早点睡。王爷，您这是怎么了？是哪里不舒服吗？小人立刻去请大夫。不用，没有不舒服，就是不知为何清早起来浑身酸疼啊。那可能是昨天睡得不好，小人为王爷按一按吗？不用你，找个侍卫来按就行了。王爷这是嫌小人老了，不中用了。怎么会？让小人来按吧，顺便小人要说件怪事儿。王爷，您听了别害怕啊。怪事？什么怪事？说来呀，也许王爷您不信，昨天却不知是天佑西凉，还是有怪兽，衡山5城周围的敌军竟然被生生撕碎了。现在这城外呀，满满的都是残肢断臂呢。昨天晚上偷袭被撕碎，这不是和梦境一模一样？怎么回事？是梦想成真，还是干脆美梦未醒？